台配对在一起的时候，形成一个左右声道立体环绕声的一个情况。那么此时呢，它们声音同步，第二个灯光同步，大家可以看我操作，它们俩是同步进行变化的。那同样这一台也是可以控制的，它们俩现在相当于是相互控制。那下面播放音乐，大家可以感受一下。